大家好，我是甘。今天呢，我要唱一首歌，那就是萧煌奇的《阿妈爱我》。那么今天呢，我想跟大家介绍，第一位就是我的身外祖母，我们叫瓦太妈，福建话叫瓦太妈，英文名称呢叫做瓦太妈。第一位呢就是我们的外祖父，就是我的瓦公外公。然后第三位呢就是我们的外祖母，我们叫瓦妈。那么现在呢，我就唱这首歌给大家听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伫细汉的时阵，阮阿嬷对我上好，把上好的物件拢会留予我。伊嘛常常带我去游街，看人伫佚佗，看人伫办公会啊，看人伫比手吹。伊常常甲阮讲，叫阮着爱好好读册。唔通大汉像紧老爸呀，你哦拢背哦。伫迄阵时阵，阮拢听拢无。阿嬷，你到底是咧讲啥话？大汉了后，才知影阿嬷的话，我迄个永远永远藏在心肝底。想着一步一步的过去，常常拢会予人真难忘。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在阮的心内，常常拢会想着伊。阿嬷，你今仔伫倒位？阮在叫你，你敢有听着？阮的认真，甲阮的成功，你敢有看了？阮在叫你，你知影无？阿嬷，你今仔过了好无？敢有人伫甲你照顾？希望后生人，阮阁会当会予你听，做你永远的孙仔。阁叫你一声妈。想着一步一步的过去，常常拢会予人真难忘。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在阮的心内，常常拢会想着伊。阿嬷，你今仔伫倒位？阮在叫你，你
敢有听着？阮的认真甲阮的成功，你敢有看着？阮在叫你，你知影无？阿嬷，你今仔过了好无？敢有人在甲你照顾？希望后生人，阮都会当会你听，做你永远的孙仔。搁叫你一声妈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米。今天呢，我要唱一首歌，那就是萧煌奇的《阿嬷爱我》。那么今天呢，我想跟大家介绍，第一位就是我的身外祖母，我们叫花开嘛，福建话叫瓦开嘛，英文名称呢叫做花开嘛。第二位呢，就是我们的外祖父，就是我的瓦公外公。然后第三位呢，就是我们的外祖母，我们叫瓦嬷。那么现在呢，我就唱首歌给大家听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明天，明天。你爱几多？没啦，无啊哩。明天，明天你困啊，你困啊。我阿婆喝你开门。啊？阿婆喝你开门。免啦。啊？免。你困就好了，阿咪哦。阿当我本来蹲下嘛。我冇去，你车几几就跑来打工。没啦，会使。明天我看会着。对啊。你困就好了。等我插，等我来，哎呀，对去了。别啦。是细汉的时阵，阮阿嬷对我上好，啊，上好的邻家拢会留予我。伊嘛常常带我去游街，看人在佚佗，看人在办公会啊，看人在伫烧菜。伊常常总讲，叫阮小孩好好读书。唔通大汉孝敬老爸呀，你要啷陪哟？第一人时阵，阮拢听拢无。阿嬷，你到底是咧讲啥话？乱了啊！才知影阿嬷的话，我爱她永远藏在心肝底。小鸟一步一步的过去，爹爹拢会予咱真难忘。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伫阮的心内，爹爹拢会想着伊。我的叫你
The Baba.